夫人。思雨大人。刘先生去哪儿了？他出去了，我也不知道他去哪儿了。怎么了？哦，我找他有点事儿，告辞。快点，走。夫人，夫人，快出来，快出来！快！老爷怎么了？别问了，快走！大人，哎，你怎么找到这儿来了？我跟着您的记号过来的。知道怎么走吗？跟我走。快！看见刘贵了吗？刘贵，他没过来啊。不好，去告诉铁笼大人，就说刘贵找不到了。跟我走。大人，咱往哪儿走啊？此处定有密道，赶紧找。哎。有动静，快躲起来！快，走！快，分头给我找，一定要把他给我找出来！是。哎，铁大人，为何要抓刘先生？什么刘先生？他就是左都御史刘墉。啊，他已经知道博天坊和暖心阁的机密，绝对不能让他活着出去。先生，您真的是刘墉刘大人？如假包换。草民拜见刘大人。行，快走！夫人，快！哟，公孙大人，什么风把您给吹到我们翠香楼来了？现在怀孕这里窝藏被拐妇女。哎呦，公孙大人，你看你们是不是弄错了？把他给我拿下！啊！其余人跟我去暖心阁。是。哎，公孙大人，你这，放开我！你们放开我！老爷，现在外边除了杀手就是捕快，咱们不是也没办法吗？他们为什么不兵合一处啊？本来他们就是一伙的。因为只有这样，才能把我调回京城，把富国泰摘干净了。来，夫人，小心脚下。不行了，不行了！老爷。快过烟！他这是怎么了？昨天抽大烟抽多了，烟瘾犯了，难受死了。他这么嚷嚷的，万一把人招来了怎么办？给我烟，没事，他现在没什么攻击性，金捕头。
爷，这儿怎么看着这么眼熟啊？明白了，去暖心阁。老爷，咱们来这儿干嘛呀？果然是暖心阁。金捕头，把他背那儿去。好嘞。夫人，这个朱任呢，也是个可怜人，冲冠一怒杀了人，也没掌握什么真凭实据。他媳妇儿李若桥有鬼啊！你不知道啊？朱任呢，原来是登州的一个小吏，有点才华，娶了知府的女儿为妻，本来挺好的一对嘛，非听信了别人的谗言。他听说呀，他的媳妇儿李若桥和这个登州的一个游击好像有染，也没打听清楚，一刀把人给杀了，这才进的监狱。现在让他们两口子见见面，兴许能刺激刺激。哦。夫君，夫君，夫君，在那儿呢！追，保护刘大人！娘，快点！紧张了，这是一伙的。快！失踪了，谁干的？小的也不知道。公孙捕头他们进去的时候，说是只看到了身负重伤的李若桥。啊，他和铁龙现在已经被押入大牢了。那刘墉呢？他说要回驿馆歇息，明日再过来登门拜访。
登门拜访。邱姑娘，莫要着急，刘墉不会有事的。你怎么能确定？这不到1天的时间，傅国泰就查封了翠香楼和暖心阁，并且公开审理了济南知府大佬营私舞弊一案，接着又让济南府的知府与同行的官员一并入狱受审。看来这傅国泰还没有想跟刘墉撕破脸皮呀。仅此而已。邱姑娘，依你之见，我倒是觉得傅国泰此举带有丢卒保车之嫌。臧海坤一案，他不就是这么做的吗？邱姑娘所言极是，只是没有真凭实据呀。我们会找到的，只是大人您现在到底站在哪一边啊？我自然是见风使舵呀。大人，你此言果然坦荡，是耿直之人。只不过不知道您这种耿直，让皇上知道了，到底会怎么想？那邱姑娘，你的意思是让我杀刘墉呢，还是杀你们呀？普天之下莫非王土，王大人，你也太有自信了。邱姑娘真是伶牙俐齿啊！我喜欢。王秉忠，论阴险狠毒，我比不过你，但若单打独斗，你也不是我的对手。别逼我。贺侍卫，饭做好了吗？子枫，卑职山东巡抚傅国泰，拜见御史刘大人，拜见婉儿格格。刘大人，傅国泰，刘大人有何吩咐？这还用问吗？卑职愚钝，还请刘大人明示。你是够愚钝的，知道左都御史驾到，为何如此慢待啊？那御史大人，好大的架子呀！这是谁这么大嗓门啊？是何大人吗？是我，刘大人。何某乃是御封钦差，你不下轿行礼就算了，你这是要我给你压轿子掀轿帘啊？下轿。
本官蒙皇上恩宠，赐黄马褂一件。见黄马褂，如见圣上亲临，还不跪拜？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精神。何大人，不要生气。黄马褂，黄马褂谁没有啊？啊，你见我像他那么装过吗？吩咐两相退下。哎呦，傅大人，您可千万别往心里去啊！方才这人太多，我这不得不耍耍官威，我这。刘大人。都是自己人，您这官威是耍给谁看啊？哟，何大人，您消消气儿，消消气儿，我这给您没不是了。哎，刘大人，少来这套啊！您这打了一巴掌，再给个甜枣，有意思吗？没意思，太没意思了啊！二位海涵。我说刘墉，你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不接圣旨，就是为了跑到济南府里来坐大牢的？啊！圣上已经怒了，你知不知道？怒不可遏。怒发冲冠，怒气填胸。何大人话可不是这么说，我这误入济南大牢，我也是万般无奈，我是无可奈何，我这无计可施。行，你给我对的是合辙押韵的啊！说事儿啊，说怎么回事儿。哎，说来话长啊。哎呀，来，坐，两位，我这且说呢。这话从哪儿说起呢？从前些日子说起。皇上派我来山东彻查假传圣旨一案。话说我够奔呀，刘大人可以了啊，不要话说了，长话短说，好吧？好，何大人，一句话，济南很乱。御史大人，济南府乱象确为卑职之事，卑职愧对济南百姓，罪不可赦。哎，傅大人，您误会了，我这儿没有追查您责任的意思。御史大人宅心仁厚，令卑职自惭形秽，故而卑职痛定思痛，亡羊补牢。鉴于济南府大牢私设赌场、买卖刑期一案影响甚大，昨日卑职已将此案公审，相关人等悉数定罪，无一遗漏。另外，涉嫌买卖妇女的翠香楼和暖心阁现已被查封，逮捕嫌犯若干。还有，
卑职已下令，严肃整顿济南官场的不正之风。济南知府及其手下大小官员共32人受查待审。哟，何大人，这可必将引起朝野震动啊！哎，刘大人，这不都是拜您所赐吗？哎，话不是这么说，何大人，这么大功劳都是您一个人的。是啊，这得罪人的事儿我都干了。您现在倒是把自己摘得挺干净。哪儿的话，何大人，这么大的功劳，谁不得把自个儿摘干净了？我是不是？是吧，胡大人？啊，行了，两位，既然现在何大人坐镇济南，傅大人明察秋毫，我就别跟着捣乱了啊，就这么着吧。傅大人，那这么着，您啊，把您该给我的您给我，我呢回去拾掇拾掇，这就回京复命啊。刘大人，啊，您想要什么呀？不是傅大人，您不能到这会儿跟我装糊涂啊！不，刘大人，卑职真的不知道该给您什么呀。你什么叫不知道啊？哎，何大人您可听着呢，这我在你济南我租房，这我就不说了啊。我在监狱里头我疏通打点，这门口仪仗抬轿子，这我不能自个儿掏腰。对，刘大人，对的。您看我这里呢，傅大人，您这我何大人，要不我甭看何大人，人何大人出门不带钱，带钱他也不给你。那就这么着了，多谢，告辞。高蛋蛋，告辞。请。哎呀，太不要脸了。刘大人，一路走好啊！唉，总算把文身送走了。哎呀，这官服老不穿呐，他就认生；穿上啊，他累得很。哎呀。我看跟这衣服无关，是你装的累了吧？夫人说的是。大人，您这又何必如此啊？当然是装给和珅跟富国泰看的呀。什么意思啊？各位，咱们干嘛来了？啊？嘿，都忘了，咱们是来办富国泰的呀。这怎么都傻了？这个刘大人，咱们这儿也没外人，您看您是不是就别再别绕弯子了，有话直说，装起来没完了。咱们这么说吧，咱们这案子现在还有进展吗？当然，不能说没进展啊。可是随着朱任的神秘失踪，所有线索全部断了。那么现在当务之急，我们是要重新找到朱任。但是这朱任已经被富国泰带走了，估计现在是凶多吉少啊。你觉着朱任是富国泰办的？为什么呀？因为要杀人灭口。那在暖心阁就完了呗，干嘛还把人带走啊？
那大人，您的意思是？另有其人。对，另有其人。刘大人，那会是谁呢？行了，别卖关子了，快说。和珅呢？和珅，和珅，肯定是他。他抓朱任干什么呀？控制我呗。大人，和珅不是已经跟咱们结盟了吗？当初在朝廷上，和珅与我，乃至家父，那都是水火不容的。东昌府假传圣旨一案，他可是第一个上书要弹劾我的人。所以啊，刘墉定然知道是和珅劫走了朱任，所以他今日登门，故作胸有成竹之态，看似对我的秘密了如指掌，要与我划清界限。那么我们现在要做的是什么呢？是我们必须让和珅误会咱们手上除了朱任之外，还有其他人证，让他跟傅国泰翻脸，从而露出马脚。刘墉啊，刘墉，你这是故意给我挖了个大坑，而我又不得不眼睁睁地跳进去。那没办法，愿者上钩。进来吧。王大人，把门关上。上！王大人，这是朱任的口供，你给何大人看看吧。请。何大人，何大人，深夜造访，所为何事啊？卑职是前来道谢的。道谢？感谢何大人为卑职保护了一个人。哎呀，这济南府果真是傅大人您的地界儿，有点风吹草动，都逃不过您的法眼啊。那既然人在何大人手里，
能不能归还给我呀？傅大人，此时刘墉正在满济南府搜寻此人，在我这儿比在您那儿更安全，放心。有何大人这句话，我当然放心。告辞。傅大人，莫急莫怪，再等几日啊！我一定将此人完好无损的给您送还回去。等几日？等什么呀？何大人是想等刘墉抓住了我什么把柄，您好来个雪中送炭，将此人送上去，然后您就成为此案的最大功臣？还是说，等刘墉抓不到我什么把柄，再将此人归还给我？这样您好顺水推舟的卖个人情。哎呀，何大人，您这个算盘算的高啊！啊！但是何大人，这个人我不要了。这个王秉忠啊，是傅国泰的人，他为什么现在依附于和珅呢？具体原因还搞不明白，但是也不难猜，无非两样：第一样，他被和珅拿住了些把柄；第二，傅国泰让他这么干的，就这么简单。原来这个王秉忠就是棵墙头草啊，观势而动。他墙头草，他也得看看这风从哪儿来呀。刘大人，我不太明白。子枫啊，你说一个人呐，官风旺势，这官跟旺它有什么区别？都是看的意思，没什么区别吧？区别可大了。这旺，它叫张旺，是吧？张旺，官就不一样了，官是官重，它可以坐山观虎斗啊，一览众山小，对不对？这个王秉忠就是个看客，那我们也没有必要在他身上下太大功夫。换句话说，就是这事儿，你跳进黄河都洗不清了。行了，不为这事费心思了，散了，早点歇，明天还得攒劲看热闹呢，是吧？您也早点休息。哎。梦楠姑娘，还没睡啊？找着你要的答案了吗？还没找到。还想找吗？我一定要继续找下去。来，梦楠姑娘，坐。大人，我爹画有毒虫的那本草图，和他临死前写下的古字，就是他死于他杀的最好证明。虽然后来我一直都没什么头绪，不过前不久我跟子枫聊天，我问他13衙门的事儿，他也没告诉我。梦楠姑娘，你怎么知道13衙门的？我父亲没跟我具体说过。但我记得我小的时候，家父经常外出，一出门就是10天半个月，偶尔回来的时候身上还带着伤，我就怀疑他是在执行某种任务。
再后来，他就没长时间出过远门，而是在东昌府谋了个仵作的差事。等到过一阵子，有些人来找过他，在他们的谈话中，我就听到了13衙门这个词儿，所以我怀疑家父之前应该在13衙门当过差。大人，这13衙门是什么呀？哎呀，孟丹姑娘，你可真跟我出了个难题呀。这13衙门呐，是顺治爷帮前朝旧事设立的一个衙门。后来到康熙爷登基以后啊，这个衙门就解散了，这么多年没听见什么动静。大人，孟楠应该没有记错，我确实听到他跟来访的人说到了这个词儿，而且他们俩还发生了点争执，不欢而散的。我知道你的意思了，你是怀疑你父亲的死跟这个13衙门有关系。大人，您记得您初到东昌的时候，那胡家兄弟死于狱中的案子吗？记得呀。那你还记得他们的死因吗？那个毒虫。不错，大人，我父亲曾经说过，他认识一个人是他的同僚，此人最善于用毒，而父亲精通医术，最善于解毒，所以我怀疑2个人就成了死对头。这胡家兄弟死于毒虫叮咬的时候，我并没有往死人身上去想，毕竟家父也跟我说过，他只是经历过类似的案子。可是后来这蔡家兄弟也死于毒虫叮咬，父亲去验尸回来之后就瘫痪在床了。你说这些事情实在蹊跷，我就不得不怀疑了。你的意思是说，你父亲恰恰是破解了毒虫之术，被他们给报复了？或者说，他们很有可能一直在追寻我父亲。毕竟这个世界上，如果没有了邱燕飞，他这毒就再也没有解药了。其实啊，孟丹姑娘，你记得当时你爹死的时候，不是留下了一个“蛊”字吗？当时我就怀疑，你想蛊是什么呀？蛊就是毒虫所致啊。所以说，极有可能你父亲的死跟前面几桩毒虫谋杀案都有密切的联系。大人，您看，结合这些线索，不得不怀疑我爹的死就和这13衙门有关。但是，孟丹姑娘，不管是不是13衙门所为吧，我之所以不告诉你，就是因为13衙门的人心狠手辣。一定要小心。如果我那么说的话，我怕辜负你父亲的一片苦心呢。大人，您放心，我知道这13衙门事关皇上，我也知道您怕我误入歧途。可是大人，孟楠明白，冤有头，债有主。我在不搞清楚状况之前，也不会自作主张的。老爷，你猜猜我是谁？猜不出来呀。喜儿，你回来啦！老爷，我这个样你都猜不出来啊！喜儿啊，你这还弄个胡子？胖子，你戴着胡子不太好看。哎，这胡子是假的。咦！奇怪，刘喜儿，你啥时候回来的？不是啊，七彩啊，你说我说你什么好？你说你怎么就没点警惕性呢？几个苹果就把你引到这儿来了，这幸亏是我，这要是坏人把你抢走了怎么办？行了吧你一回来就拿我开涮，你知不知道大家都担心死你了？我知道，我昨天晚上见过老爷他们了，他们说你今天要去买菜，我就赶紧来找你了，还给你买了你最爱吃的大苹果。这还差不多，你买的呀？啊，尝尝吧。说呢。怎么样，甜不甜？嗯，
姐，你快跟我说说，你这几天都干嘛去了呀？我这几天呀，一直在为穷苦百姓伸张正义。吹吧你！吹！我要是真吹起来，我跟你说啊，够我刘喜吹一辈子的。行了，别卖关子，快说说呀！我呀，那天离开济南之后，去肥城的路上，把我饿的都不行了。那方圆10几里，连个人影都没有，连个吃的都没有。后来我就走啊走啊走啊，哎，我一看前面有一个人在那蹲着烤鸡呢。他呀，其实是一个说书之人，之前在军中当过画师，还替我画了一张肖像。这么神啊，这人啊！后来我们2个人啊就在一块儿了，就商量谋划了一个大计划，干了一件大事儿。什么大事儿？我们2个人把肥城的贪官一网打尽，替老百姓出了一口恶气。真的假的呀？真的。哎，我还发现一件事，这个肥城的贪官跟傅国泰还有王公公，他们肯定有关系。呀，那这可是个大线索呀！行啊行，你这可是立大功了。那是。